嗨，各位，我是栗子。每年冬天呢，最期待的活动就是冰雪驾驶。今天我在哈尔滨，这次我们要开的车是高合。那这次呢，高合的三款车 HiFi X、HiFi Y、HiFi Z 都在。高合一直有着非常标新立异且有未来感的设计，尤其是 HiFi Z。而且呢，为了更加拉风，三款车的开门方式都很特别。我觉得可能对于喜欢动漫的男生来说，或者说家里有小朋友的人来说，这样的开门方式应该瞬间会对这辆车多一些好感，但对于我来说好像有点太夸张了。在极寒的天气下，为了应对冰冻无法开门的情况，主副驾的电动门都配备了可以提供500牛顿力的装置，以保证车门在极寒情况下可以顺利的打开。之前呢，我在赛道和山路开过 HiFi Z， 这台车虽然尺寸很大，但是动态非常的活跃。494千瓦、820牛米、3.8秒破百的性能数据，前双叉臂，后五连杆，四轮空悬搭配 CDC 连续可变阻尼减震器以及后轮转向，在驾驶性方面的配置可谓是非常到位了。特别体验了一下雪地模式，在一侧冰面、一侧雪地、两侧抓地不同的情况下，仍然可以大脚电门起步。通过动力和 ESC 的控制，让车辆尽量保持稳定的行驶轨迹，对于北方的车主来说也是非常友好的。不过呢，来到冰雪路段最主要还是为了漂移，关掉 ESC 获得更多的动力释放。四驱车和后驱车不同的是，需要在中摆之后给车尾多一点时间等待它滑动起来，再利用动力来制造漂移，然后呢，通过转向和动力来控制车辆的行驶轨迹。四驱车可以有更大的过弯角度，甚至可以车尾先进弯。HiFi Z 虽然前后电机的动力数据是一样的，但是在 ESC 关闭之后行驶在冰雪路面上，后轮明显有更多的动力输出来制造滑移。不过呢，在相对狭窄的路段里， HiFi Z 的动力优势并不能完全的发挥。而另一台371千瓦、620牛米、4.7秒破百的 HiFi Y 在这里也能够玩得非常开心。试驾车的轮胎呢，用的是原厂的 PSEB 轮胎额外加的钉子，在遇到冰面的时候抓地力还是不太够的。在冰面上面驾驶，轮胎重要还是驱动方式更重要？其实我觉得对于我们南方的小伙伴来说，我们对这个东西一直都没有概念啊。甚至在杭州每到下雪的时候，都有那种装着性能胎的后驱车上山漂移。我觉得轮胎其实是更重要的，像我们今天在这边驾驶的时候，它会用到这种夏季胎打上胎钉，或者说干脆就用标准的雪地胎，这样的话会让你的车子有个基本的抓地力，在这个基础之上我们再去讨论前驱、后驱或者四轮驱动。那当然四驱加上这样的轮胎，可能在雪地里面应该是最霸道的存在。另外呢，高合家族的三款车都标配了后轮转向，角度各不相同，分别是正负5度、正负5.4度和正负6.6度。对于5米的车长来说，在狭小空间内能够灵活的移动，其实非常的重要。啊，一天的体验就结束了。今年冬天的第一场冰雪啊，玩的还是很爽的。其实开电车在冰面上面飘，因为扭矩很大，所以车子分分钟秒秒钟都能够启动胎啊，那个感觉是非常棒的。其实在冰面开和在赛道开是两种截然不同的乐趣，可能赛道需要很好的抓地，很精准的走线，但冰面上面其实快乐就行了。其实像这种雪墙，说实话撞到了也就撞到了，所以其实是一个很安全的状态，然后能够开着车去尽可能的摆各种很酷的姿态，去满足自己的一些想要豁车的欲望。哇，这感觉很棒。而且今天这里其实并不冷，我做了非常多的准备来到这里，但发现这里其实并不冷。不过如此这个温度